我去，晕车、晕船、晕机特别严重的姐妹，你一定要去试一下精油芳香疗法。精油的纯度和浓度都非常的高，它可以直接越过你的鼻子冲到这里，就随时让人保持那种清醒感，就非常的舒服，非常的通透。这个扩香木就是买精油送的，每次就在上面滴个3滴，就这3滴它就可以保持一整天的香气。法国普一香很多明星解压用的就是这个牌子的精油，公司最近拍戏在片场里边拿的就是他们家的这个牌子。静姐专门去法国溯源开的专场也是这个牌子，它真的很有名。甜橙精油是他们家最便宜的，就没有啥利润，所以没人推，但是对我们这些晕车党真的相当的友好。每次我闻的时候，我就感觉是一棵100年的甜橙树在我面前盛开了一样，周围的空气都净化了，特别是滴在这个扩香木上，天然的木质香，再加上甜橙的这个精油香气，就感觉一整个让你紧绷的情绪就瞬间变得非常非常的舒缓。它这个1瓶里边有10毫升，千万不要小看精油，1毫升可以滴整整31次，就每天3到4滴，用的全部是意大利进口的甜橙，2万公斤的橙子才有1公斤的精油。法国人在原料上真的严格到夸张了，它不仅仅在法国，在全世界很多国家都是有自己的专柜的，各种认证齐全，就是你3岁以上就可以全家一起用。就平时那些什么压力大的，就这里特别容易紧绷，一到晚上就会容易 emo，晕车晕船无解的，你就一定要去试一试这个精油疗法。